今天我们来讲，这是我们来讲，《存在与时间》这本书，海德格尔的《存在与时间》这本书，他为什么没写完？这个问题是那个齐泽克在《敏感的主体》这本书里面，齐泽克的《敏感的主体》这本书的第一章，他讨论过这个问题。我其实就是最近看了他这本书里面，把我们很多之前，我小时候也是读海德格尔长大的。就是存在与时间的，其实他虽然这本书没写完，但是其实他的那些问题其实都得到了一些相对的回答，其实都得到了回答。也就是说，其实他完成了，就是海德格尔自己是把这个完成了。但是齐泽克在《敏感的主体》里面告诉大家，存在与时间里面所绽放出的那种激进的革命性，其实是被海德格尔自己的语言学转向所遮盖了，语言学转向。叫 turn。在这个，我们实际上对于这个，在德语里面，这个 turn 叫做这个。开合，我不知道念的对不对啊，就这个，海德格尔的语言学转向之后，他实际上是背叛了自己在存在与时间里面所获得的那个最极端的那种革命性、那种主体性的革命性，被他背叛了。这是齐泽克的观点。那我们来看存在与时间《存在与时间》。《存在与时间》的话，实际上这本书它没完成。他原来的写作计划是分两部分，两部分。原来写作分两部分，第一部分呢，第一部分其实要分三部分，要分三部分，一个就是从日常生活中怎么样获得一个此在的存在。把这个此在的存在，其实给它暴露出来，实际上就是奠定一种存在主义的分析方式。存在主义描述日常生活的分析方式，所以他搞了一些什么在手、上手，还有一些烦啊，还有什么乱七八糟的。其实那些叙述、那些结构都是，就熊伟在翻译这本书的时候就觉得海德格尔这个人太跳了，用了好多黑格尔或者说康德那边没出现过的一些概念，其实它的范式转换这个东西不能算范式转换，这有点文化学研究，用了一些新的概念，其实用了一个新的符号学矩阵，新的符号学矩阵，比如说有这个，我不举例子了，你们自己感兴趣的去看一下啊。哦，我还是把这个矩阵画一下吧。本真方面，非本真。本真的话，它实际上有一种是，上手状态，上手状态是本真的，然后非本真的话，这种在手状态是非本真的，现成在手，现成性。然后还有一种向死而生是本真的，那个沉静。就是随波逐流，我可以简单来说吧，随波逐流。它是非本真的，这个就是变成所谓的 Das Man，变成所谓的常人，常人状态。要不要多写一个常人状态？就是陈嘉映的版本里面把这个术语 Das Man 翻译成常人，然后上手状态和这个。哦，我应该把这个写到右边去了。这两个，它是一个
它是一个融为一体、与物融合的一个状态，融合到一起的融合，是一种入世的一种状态。然后这两个，它是一个出世的状态，它是个出世的状态，它是与对象分离开来啊，出世的一个状态。所以海德格尔基本上就给出了这么一个矩阵啊，这是他第一部分。那其实有的本真性的一些这个两个的批判，它是实际上是在 Part Two 里面才写的，在啊不是是在卷吧，这个应该是卷1、卷2、卷3。其实这个卷3啊是多余的，卷3实际上是不在他原来的写作计划里面的，卷3是他后来为了凑这个字数写的。卷2的话，他写了一个是。我想一想啊，我这个书是好多年前，十几年前读的了。卷2的话，它应该是讲的就是，这是准备工作，卷1是准备工作，卷2是想要把这个在所谓的存在论的基础上。然后分析此在的存在，啊，在所谓存在论基础上，它是卷一的话是获得了从日常生活当中获得了这么一种此在存在，也就是获得一个存在论的一个基本的一些啊术语规范或者一个套路，然后卷二的话就是用这个套路来进一步去分析这个主体性的存在。所以卷二的话，它是一个登峰造极的 subjectivism，是广受争议，说它是主体主义的，因为卷二的话，有点把整个世界都放在，整个世界的存在都放在这个此在的存在上面去。卷三的话是从这个个体，从个体的向死而生。走向了一个群体的，也就是所谓的 people，民族 people 的天命，零售的所谓的天命啊。这个卷三的话是一开始是不在他的写作那个计划里面的，这个是第一部分。海德格尔这本书的话，实际上最后是他原来设置的这个两个写作计划里面，他只完成了第一部分的卷一和卷二。然后他觉得篇幅不够，又把卷三给添进去。卷三的话，基本上就是写了一个说一个个体的这种本真的存在，向死而生的本真的存在，它如何变成一种群体的本真的存在，也就是克服上面在卷一和卷二里面出现的那种庸俗的、庸庸碌碌的常人的那种生存状态。那么海德格尔的第二部分，他想要写的是什么呢？第二部分。第二部分里面，海德格尔实际上他也写了，但是呢，不是在《存在与时间》这本书的，他是在这两本书，一个叫康德书，海德格尔的康德书叫康德与形而上学问题，实际上就是把康德的那个哲学范式，用他的存在论，还有他的那个时间样态的分析。描述一下，就是德国观念论嘛，主要是。那还有一本书是在那个现象学的基本问题，它里面也描述了，也讨论了其他几种，比如说亚里士多德、笛卡尔他们的这个时间样态，所以第二部分实际上是什么？第二部分是海德格尔是想要去探讨一个 时间，它是作为存在问题的存在论问题啊，存在论问题的先验释语。Transcendental Horizon，他想讨论的就是在时间这么一个先验释语里面，这个存在论的
有哪几种？你可以简单来讲，我们之前一直说的就是操作系统，这个操作系统的版本更新，操作系统的版本更新史。啊，就是存在论的不同种类的，它主要是讲三个，其实是四个，其实在海德格尔认为是四个。第一个是亚里士多德式的那种时间性，第二个是笛卡尔式的，哎，我应该是这个笛，第三个是康德式的，那么第四个就是海德格尔本人的。在这个里面，谢林和黑格尔的话，就没有被算进来啊。什么莱布尼兹，什么斯宾诺莎，他另外有书讨论，但是他没有把它看成是没有把其他人看成是这个时间的先验视域有重大变化。他把这三个，包括他自己看成是时间问题啊，时间性、时间样态的一个重大更新。比如你可以把它理解，亚里士多德是 Windows 95，这边是笛卡尔是 Windows 98，这个是 Windows 2000，到他这里是 Windows XP，啊，你可以把它这样去理解，这个 ontological 是存在论的 problematicity，存在论的问题性，它是在这个不同的这几个版本里面发生变化的一个追溯性的一个原因，就是时间在里面有不同的样态。时间样态，海德格尔本人的时间是一种站出的时间性。其他的亚里士多德、笛卡尔、康德那边，它都有不同的时间性。康德那边可能它时间性都有空间化了，我都记不得了。康德书，你们感兴趣的自己去读。就是《存在与时间》，它这本书原本的第二部分的计划是讨论一个时间性、时间样态、时间的样态，就是不同意义上的时间性。它在不同的这个操作系统，或者我们所说不同的存在论问题的先验视域，就是不同操作系统里面，你这个电脑里面的时间函数是怎么？里面它这个时间你不能看成是一种线性时间，它不是线性时间。线性时间可能是亚里士多德和笛卡尔那边把它生成出来的啊，生成出来的。亚里士多德那边一开始有一种工具性的那种目的论时间，或者笛卡尔那边的话是它就是数学化的一种线性时间，登峰造极的。到康德那边，这个时间更有一种空间化的，特别在牛顿那边，空间化的一种时间。到海德格尔那边，他说我返璞归真啊，我回到这个时间本身，去把时间作为存在的一个视域，先验视域来加以分析。那么在《存在与时间》这本书里面，它实际上这本书《存在与时间》这本书的书名应该叫《存在与时间》，不包括时间。就是时间被换成了天命，所以这本书的话是一本名不副实的书啊。它名叫《存在时间》，但是它只分析了存在问题，一部分的，而且是一部分的 Dasein 此在的问题。然后时间性的讨论是很有限的，非常有限。它里面讨论一部分什么到时啊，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什么什么谋划呀，还有一些什么乱七八糟，那个东西不是很精细，那个东西只具有在我看来不具有哲学上的精细性，只有文学创作的意义。所以我觉得《存在与时间》的这本书可以叫《存在与天命》啊，《存在与命运》啊，《Zan und 什么 Destiny》，我操，德语不知道就怎么念了。Being and Destiny，你可以把它重新翻。这本书的话，齐泽克对他的有一个批评，齐泽克对他有个批评，就是说他把重要的困难的问题给略掉了。第一部分里面的这个重要的困难的问题给略掉了，就是说，最原始的要去阐释存在的事业，他这个活他没干。我第一卷里面的，他很快就从一种就走向了一种二元对立，海德格尔很快走向一种本真 versus 这个非本真的二元对立。
然后海德格尔认为，克服这个本真非本真二元对立的方法，就是从个人走向群体，实际上就是走向民族，走向民族。然后这个民族的话，就是个人要勇敢地向死而生。而这个民族的话，如果有这么一个英雄出现，他是个向死而生的英雄的话，那么其他个体要向他学习，就要重复，重复他的向死而生。重复这个英雄个体的向死而生，然后去灵受一种天命。存在之天命啊。然后，所以这个时候。齐泽克认为啊，他这种做法是遮蔽了一个鲜艳主体性、鲜艳主体主义的一个视域 （transcendental）。Subjectivity，他把这个视域给他遮蔽掉了。他本来应该就是走到了这个。本真的个体之后，这个本真性本来应该变成一种创造力，历史性的创造力，历史性的创造力。那么，它对应在传统观念论里面的话，对应在康德哲学里面，或者是对应在观念论哲学里面的话，这种创造力其实就叫做鲜艳想象力。啊，我们可以去看纯粹理性批判啊，鲜艳想象力 （transcendental imagination），鲜艳想象力。鲜艳想象力是种什么东西呢？就比如说，你脑子里面想三角形这个概念，它一定会导致你头脑里面浮现出一个三角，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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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mage。一个三角形的一个 image，哪怕你眼前并没有真正的三角形，啊，一定会浮出一个三角形的 image，这就叫鲜艳想象力，就是你头脑里面的那些预置的函数、概念或者说函数，它是可以自己调用出来，而不仅仅调用可以起作用，它不仅仅是一个函数，它也可以变成一个 image，变成一个图像。也就是说，你的 CPU 不仅仅是 CPU，不应该打岔啊，你的 CPU 不仅仅是 CPU，你的 CPU 是个 APU，好吧？简单理解吧，你的 CPU，APU 是不是就是带核显的？带核显的，你不需要一个显卡，显卡意味着你还需要某个东西帮你来算，不是的，就是你的概念体系。你头脑里面的这个语词、符号、概念体系，它自己是能够图像化的，能够图像化。想象力这个词，imagination，实际上就是图像化的意思啊，鲜艳图像化能力。想一个马。它不仅仅在你脑子里面是个声音啊，是一个那个符号，是一个集合，是一个抽象集合，所有的具体的码都放进去。它同时是隐约会感受到有那种码的形状，就在你眼前浮现出来。它不能算是内视觉，你又没有看到具体的图片，但是呢，它是一种 transcendental 的鲜艳的一种图像化的一种能力。其实，在你快入睡的时候，这个时候你的。那个内视觉入睡时，快入睡啊，快入睡时，快入睡时，然后你的内视觉的那个抑制功能，自我抑制的抑制神经，或者就审查机制，它那个比较弱的时候，不起作用的时候，变弱的时候。你嘴巴里说马，
你眼前是会浮出具体的马的图像的，眼前是会浮现出马的图像的啊。这个时候就不能就不是先验想象力的啊，这个时候不是先验想象力，这个时候就是这个想象力被变成一种经验性的啊 empirical 的，就已经变成经验图像了。但是我要说的就是说，先验想象力是能起作用的，特别是在这种审查机制，在这种感官的自我意志的这种功能它缺失的时候，或者它松懈的时候，你调用符号系统，调用语词，调用这个符号，它立刻这个先验想象力就会喷涌而出，使得这个经验图像显现出来。你可以试一试，你快入睡的时候，快要入睡的时候，半睡不醒的那个状态。有的人说这就是做梦，其实这不是做梦，你还是清醒的，你的符号学认同还是个清醒的状态，还是个自由的自我意识，清醒的自我意识。但是这个临界状态我是跟你们说一下。那么齐泽克认为，就是海德格尔缺失的讨论的就是一个本真个体和这个先验想象力之间的关系。他要说本真个体就是做出抉择，并不是说在 A B C D E 不同的选项里面做出一个抉择，这些都不是本真的。真正一个本真的是创造选项，创造新选项，这才是本真，了解吗？就突破环境，然后叫回溯性的通过回溯性的把原本不存在的选项变为一个必然的选项，变为不仅仅变成和它并列的选项，而且变为一个必然的选项。这种能力就是先验想象力，这种能力就叫先验想象力。我举个例子，为什么我说这种能力就是先验想象力呢？因为你把一个外部事物的给你这个视神经带来的神经冲动啊，外部事物的神经刺激图像化的能力，你比如说你红色的光波到你视网膜里面，红光波到你视网膜上去，到你视网膜上去，它最后要显现出一种红色，对不对？这个红色有任何东西规定它是长什么样吗？没有，只有先验想象力自己在规定它什么是红色，你了解吧？这样你就理解了，先验想象力就是红色光波，它可能会按道理会让你感到烫啊、痛啊，或者说亮啊，或者说怎么样的。但是唯有先验想象力这种无中生有能力，能变出一个本来没有，然后通过先验想象力，但通过它把它注册进了。把它注册进了这个符号系统，这叫我用一个成语来告诉你，但是这个成语我一说出来就暴露了我老司机的啊，叫做食髓知味，食髓知味。你懂了吧？就是说一个东西它是全新的，它到底是啥，到底是什么样子，就是神经通路被打通，你可以理解神经通路被打通，但是这种神经通路被打通它到底是什么样一种感受，什么样一种现实化，它要经验化成一种什么样的体验，一种什么样的 客观的一个状态，这个是由先验想象力来创造性的来实现的。所以先验想象力是这么一种创造性的能力，它就是海德格尔意义上的这种本真性啊，个体的本真性，本真的做出抉择。这个抉择并不是从不是从既定选项中选，
还那个后来在一些文章里面，他批判了从既定选项里面选的这种自由，这是一种病态的自由，这种自由是一种美式自由，消费主义自由，消费主义的病态自由，消费主义的美式自由，它是被海德格尔狠批的啊，就从已经既定的选项里面选一个，那个东西不叫自由。海德格尔认为真正的自由是妈的把桌子掀了，对吧？既定选项全给你掀翻了，对吧？就是能够自己通过一种主体性的姿态和立场，一种抉择，一种向死而生的，把自己内在的那种。自己内里有那么一种创造性的、全新的那种力量，让它绽放出来。这种叫绽放。这个东西并不是从内在中绽放，它哦，你可以说是从此在的，也就是主体的内在。它一是从此在的内在绽放出来，同时其实就是从时间的未来，时间的未来中绽放。然后这两个东西在海德格尔那边是。主体的内在性，极度的内在性啊，极度的内在性，和这个时间上的一个未来希望，它是同一的，它绽放出来，绽放出来的结果就好像本来就是这样，本来就有，也就是括号，它是回溯性的篡改的历史，通过这种力量就是一种本体论的力量，这种力量就是神的力量，你可以理解成这是一种。创造性的本体性的力量，创造之力，创造之力，然后它是一种本体性的，本体论意义上的 ontological 本体论上的事件，他后来把这个事件就叫做 eigenes 本有，回溯性的篡改了历史，回溯性的篡改了历史，但是这个东西。海德格尔是不敢直接面对他的。齐泽克认为海德格尔是个怂逼，他不敢直接面对他。他的存在与时间讨论到这边，他没有细，没有具体去研究下去。然后他这个东西，先验想象力是个康德的存在理性批判里面就讨论了先验想象力、感性形式、先验想象力、先验辩证法啊什么的，还有先验逻辑这种，这个都是康德所。康德，你可以把理解成老程序员了，研究 Windows 那个2000系统研究的非常缜密的老程序员，或者这个面朝对象的 Java 程序员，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他研究这个先验想象力是犯了最多的错误的，但是他是有一个研究的范式在那边，这应该是康德的一个主题，康德的主题。但是问题是，海德尔在研究康德的时候，海是。它是完全是主题啊，不是主体啊，还是完全视而不见的。就他自己后来就是完全遮蔽了，他认为这种主观主义，这种太把这种本体性的力量说成是主体内在的，就是把这种主体的内在性等同于时间的未来，时间的未来。未来绽出的未来，他认为这个东西是有点太主观主义，或者叫主体主义的，太主体主义了。所以海德格尔后来在批判康德的时候，基本上是不再从这个维度进行思考了。那么这个维度在齐泽克看来，这个维度就是在齐泽克看来啊，在齐泽克看来，这个鲜艳想象力的维度。这个先验想象力维度缺失，导致什么？导致海德格尔，导致海是变为了纳粹。啊，为什么？因为海德格尔在这个意义上，他对于这个群体的本真性，他对于这个群体的本真性，也就是。纳粹所追求的那种整个民族变成一种像古代智慧，像古代智慧的复兴的那种群体的本真性，它就是变成可疑的本真性了。
如果海德格尔能够有先验想象力，这个是历史没有给他机会，他就能够导向共产主义。共产主义意味着这个群体的本真性。就不是一个像古代智慧复兴了，什么古希腊啊、日耳曼人啊啥这些东西的，什么反技术主义啊、反技术主义、反现代性啊、反现代性啊，它会导向一种群体的本真性，就变成一种面向未来的想象力，面向未来的想象力，想象一种怎么样？既定选项中不可能的革命范式，也就是推翻资本主义。结束这个阶级社会。通过共产主义结束阶级社会，那么纳粹他是虽然他是回到古代的一种想象力啊什么的啊，回到了古代古希腊这种原初的智慧的存在，深远的存在之思啊什么的一种什么诗性的生活，所有这些东西都是在逃避，都在逃，这些玩意都是在逃，就是说。它在存在与时间里面所开启的这个先验想象力的维度，就是主体通过自己的内在的超越性，它能够为历史提供答案。这种能力被他躲避了，被海德格尔遮蔽了，海德格尔怂了。你可以理解，他是个怂包。他后面那么多年，晚期海德格尔在转向了之后，那么多年写什么阿纳克西美尼什么乱七八糟，还有什么。啊，什么赫拉克里特啊，还他也研究尼采、斯宾诺莎一堆人，他都研究了个遍啊。但是呢，他怂了，他不敢去想象一种不可能的革命范式，就是集体的想象力，集体的先验想象力，集体的先验想象力。那么这个其实就是列宁的。国家革命说，在那个时代，我们可以直接说，就是列宁国家革命说，就是共产主义可以在一个国家，这种先验想象力，就是共产主义可以在一个国家里面先成功，然后再通过这个国家再去输出革命啊，来实现这个全世界的这个共产主义革命的胜利啊，这种玩意在海德格尔那里就没有了，这种选项就。没了就没了啊，所以齐泽克认为，就是说《存在与时间》这本书实际上就是有点类似于什么呢？有点类似于这个柏拉图在这个巴门尼德斯篇里面，巴门尼德斯篇里面也提出了一个类似的非常激进的一种。很激进的一个立场，就是同样的，你可以看成是这个激进立场其实和海德格尔密切相关，就是这个 ontological horizon，哎啊两个啊，就是本体论视域。你可以把它理解成这个玩意就是操作系统了，这个操作系统，这个 Windows 啊，可以有很多个版本，可以有很多个版本，而且它不仅可以有很多个版本，它可以比如说 Windows，还有这安卓什么 iOS，还有什么 Java，我都写上去吧。当然，安卓是 Java 写的，你不甭管，我只举个例子啊。啊，所有这些系统和这边的 XP 98、2000，还有这个什么10，这些东西是可以互相交叉的，你知道吗？在巴门尼德斯篇里面，这个激进的立场
你很怀疑这个是柏拉图写出来的东西，这种寂静立场，它表现为一种相对主义。那不是，实际上它不是一种相对主义，实际上它是一种，其实它就有很接近这个海德格尔的那个这种时间样态的变化，时间性、时间样态、时间样态的这种本真的这种变化，就是这些原初的基本参数的变化是可以生成出不同的这个 ontological horizon 不同的操作系统的，操作系统版本可以互相搭配的，你里面参数可能还有一个参数1.0、1.5、2.0。这些参数都是可以互相搭配的，啊，一些原初的参数，啊，到时候我们可以去讲这个巴门尼多斯篇里面，他到底柏拉图是怎么玩这个游戏的。但是呢，在晚年的时候，柏拉图又怂了，晚年柏拉图变成一个神秘主义者，晚年柏拉图又怂了，他怂了，怂了，变成神秘主义者了。海德格尔也是一样的，就是说他在他年轻的时候，他接触到的那一个完全不确定的，完全充满了这种随机性、偶然性的那种创伤性的现实，然后他后来自己怂了，怂到了一种，哎呀，追本溯源啊，像存在的那种天命，像他的诗人那些艺术品敞开，然后让这些东西来给他，这就呼唤着、召唤着这些东西的赠予和赏赐，然后他的主体就变成海德格尔的主体，此在就变成一种接受者，什么天，就是一种。三重时间性的一个中间状态，一个什么接受者，它是什么第四重时间性啊？乱七八糟，不管了，反正你就把它当成是一种，也挺有创意的。我其实我小时候读他那些玩意儿是真的是被他唬住了，但是现在年纪大了，他那一套除了给反动学阀擦脂抹粉之外，没什么卵用啊，没什么卵用。那么。大概就是这么一个牵扯出来的，就是海德格尔为什么成为纳粹？因为他怂了啊！海是为何成为 Nazi？因为他怂了，因为他怂了，或者说纳粹这个意识形态就是等于怂了。纳粹这个意识形态就是面对 capitalism 的基本矛盾。不选择硬刚，不敢硬刚，不敢杀出一条血路啊！他不敢杀出一条血路，他怎么样回归到前现代的本真性，回归到前现代的本真状态。那么现代是会被把握成一种，现代就是一个剩余。一种剩余，一种这个本真打扰乱这种本真状态，扰乱它会扰乱这种本真状态的一个剩余。问题是，如果我们学过辩证法，我们就会知道这种本真状态它是一个效果，本真状态是一个效果，是一个必须在它被打破时候，被打破的时候。才会显现的一个幻象啊，显现的幻觉啊，本真状态是一个通过打破它才能，就是所谓的前现代本真状态，它根本不存在。你如果真正回到前现代本真状态，你会觉得那个就是凡俗而已，那个就是凡俗。恰恰是因为现代性的这种过剩、这种剩余、这种。过度自由的、过度否定性、过于自由、否定性的、否定性的剩余啊，然后现代人不敢面对它，现代人怂了，怂了，那么就会去形成一个效果：我面对这个都怂了，那我还有一个东西可以逃到那边去，就是这个所谓的本真状态，是这个剩余本身具有的那种致命的压力。使得这个本身状态看上去有很强大的力量，很深沉的关怀着、抚慰的力量，就是因为你怂了，你逃避这个真正带有原初的自由和不确定性那种冒险的那种冲动，你逃避它，所以
你才能够幻想有一种前现代的本真感。如果你不逃避它，这个玩意也就没有，了解吗？如果你真正回到前现代去过那种日子，这个玩意也就变成凡俗。所以这个本真状态它是个幻想，它是个效果，它是这个剩余本身，它在运行的时候，你逃避它，实际上就是被这个剩余追赶着，不停的绕着这个剩余本身的这个路径进行循环运动，逃避它嘛，它不停的撵着你嘛，你不停的逃嘛，这个时候就产生了一个效果，一个幻想化的一个效果，它的效果就是这个本真状态。所以海德格尔式的存在主义其实是一种失败了的海式的存在主义，当然不是人道主义，不是人道主义，它是一种失败，也不叫失败，是一种怂了的 leftism， 是一种怂了的左翼理想。那么这种左翼理想，它一旦怂了，它就走向极右翼。走向极右翼，他就会走向纳粹主义，他就会对纳粹主义的那个，你别看纳粹那么挫，但他纳粹背后会有那个很伟大的那个东西，就是海德格尔系。你别看这个政权现在在搞大屠杀，在搞什么乱七八糟的，搞那些很愚蠢的那些意识形态宣传，但是他背后有一个，你懂吗？就是海德格尔这些人信仰这种一个比较下三滥挫的政权，他总要说他背后有某更深层的，有某更伟大的一个维度。关键是这个维度不存在啊，这个维度不存在。这个维度恰恰是因为他在表面上胡作非为，做很挫的事。你竟然这个还没有鱼死网破，竟然这个符号系统还能兜着他。这个时候，这种竟然这种出乎意料就变成，难道他有天命？难道他有这个天命的加持？哪有个屁啊，那没有，他就是纯粹在搞破坏而已。所以海式的这种意识形态很容易用来给反动政权擦脂抹粉。所以当你见到一个人以海解码，用海德格尔，特别用惋惜海德格尔来解读马克思主义的时候，此人必右无疑，这个人是必右无疑的，就不要和他多说话了，不要和他多。海德格尔确实晚期思想有值得称道的地方，但是他确实在本体论上，他有一些探索，啊，也有一些失误。他对于那些张力啊，前现代的，或者说对于那种我们所说的这个，就类似于柏拉图在这个巴门尼德斯篇里面做的那些工作一样，他有那样的探索，有那样的游戏一样的探索，但是那些历史性的东西和他的这个基本政治立场是两码事啊，两码事。你可以欣赏他那些闪转腾挪，就像你可以欣赏那个《意志的胜利》这部纪录片一样，但是他背后的那个政治立场是不值得被称道的，他的意识形态本身是有毒的啊，是很危险的，是极右翼的基督教原教旨主义的精致化，极右翼。我们去看那个德里达的这个论精神，最后就实际上是把海德格尔的思想是解构为了天主教思想，极右翼的天主教思想。那么你们自己感兴趣的去可以去看啊，可以去看。所以德里达是一个左翼自由主义者啊，这个 liberal leftist， 所以他对于这个毒素的感知是很敏锐的。但是呢，德里达和海德尔其实都有一种对于这个 transcendental language 超语言 meta language 的一种迷之自信啊。这两个是惺惺相惜啊。他都通过一种花招去追求某种超语言，他们两个都认为存在某种超语言，只不过是俗人庸人是没办法用那种工具理性的或者那种在场形而上学的那种思路去把握的，但是通过他们的高级的反形而上学的那种技术，那种精致的技艺是可以玩到的，那种游戏那种策略是可以搞到这个超语言。这个超语言其实背后就是一种极右翼的意识形态。
所以，我在这里说再多，还不如你自个儿去看。你看了之后，你自己就有自己的解答。好了，所以我今天就讲到这里。一害解码，你见到一害解码，此人必诱无疑，好吧？必诱无疑，而且此人，凡是以海解码的人，在最后关头肯定会捅自己的人。